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部影片的主题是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呢？所用的牌卡是魔法森林塔罗牌，配上麦伦智慧神谕卡、来自天使的讯息神谕卡还有字卡，总共有4个选项，都是用下午茶时常会见到的糕点。第1选项的糕点就是提拉米苏蛋糕，而第2选项就是起司蛋糕，第3选项就是咖啡配饼干，最后第4选项就是蛋挞。好啦，请一一的简单介绍每个选项的糕点，对应这次的主题，凭着目前的直觉，假如现在的你约了对方一起喝下午茶，当下的你会选择为对方准备哪个选项的糕点呢？选好了的话，可以直接点击一下已经准备好了的时间轴。这次要测的主题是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哟。可以选到第1组的你，我们这次要测的主题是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呢？我们来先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一看。可以选到第1组，你要问的这个主题，也就是你与他之间的这一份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先抽一张主题牌卡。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呢，就是一些不开心的事情，令你很忧郁的那一些事情呢，即将有一些变化的，就看你们目前呢有哪些令你就是无法好好的睡眠，令你好忧郁、很焦虑的事情。关于这方面呢，即将缓解，你即将有一个更平静的一个心灵。还有呢，对方会原谅你，或者是你会找到原谅对方的原因。一些呢令你想不通放不开的事情会慢慢的被缓解，那一些不开心的情绪即将会被消化掉。还有呢，你会发现找到力量去更坚持的去与对方在一起哦。所以呢，可以选到第1组呢，你们之间的感情转机就是这样子哦，就过去一些令你很忧郁、焦虑、不开心的事情呢，即将告一段落了。因为呢，你会得到对方的原谅，又或者是你会找到原谅对方的原因。这里呢，就是一些放不开、想不通的事情呢，会经过时间的流失，就是到了一个时间，就是那一件事情不再困扰你，你会把它放下的。然后呢，找到力量。更有能力更有动力的去继续的坚持在这份感情中哦。在对方的角度也一样哦。我们看塔罗有什么补充，给选到第1组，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目前来看，转机就是得到原谅，然后那些不开心的情绪、负面的能量都会慢慢的被缓解掉，找到力量坚持下去。还有呢，就是你会发现对方呢会更大方的能够原谅你啊，他会更大方的可以为你付出的更多的，没有过去那么容易对你会小气、斤斤计较起来，他会比较容易接受你的缺点，就可以原谅你啊，就是更加能够接受过去他无法接受的事情。再看，他终于想通了。还有呢，这一张牌卡呢，对了，他就是换个角度，一见到他换个角度，以一个不同的方式去与你接触的。所以呢，这个人会想通一些事情，然后没有过去那么的小气，会变得比较大方的这样子对你。他可能换一个角度，换一个方式去与你相处，可能他想通了过去那一些方式是不能是不对的方式，或者是不适合的方式，所以呢，他会换一个角度哦。再看一下。换个方式，你们可以回到当初刚刚开始热恋的感觉，找回当初那个爱上彼此的那一份热情啊。再看，还有就是过去如果一直解决不了的答案呢，即将找到一个解决方案出来，就对方呢不会再像过去优柔寡断的样子，就是你也一样哦。你们俩呢都是会采取更多的勇气去坚持这份感情的。那个过去优柔寡断的样子，终于找到了一些答案，不用再那么的
多的这种一直猜疑的心。再多一张。还有呢，就是这个图里的这个人好像很闷的样子哦，觉得好无趣的样子。所以呢，这个感情即将迎来的转机呢，就是这一方面的，就是会发现呢，就是过去一直浪费太多的时间的，然后会找到这个中间的这一张牌卡是最正面的牌卡，就在说呢，会找到当初刚刚热恋的那个感觉，那个热情倒回来的。因为呢，你会看到崭新的对方，对方会更大方的对你，原谅你过错了一些不满意的地方，也不一定是说你错，只不过他不满意，可能他就可以更大方的能够接受你的不一样，换一个角度，换一个方式去与你相处，找回当初的那个热情。然后如果你们之间感情停滞不前的话呢，这个情况即将得到一些缓解的。因为呢，经过这个可能你们分开了，经过一个分开的时间里面呢，他想通了一些事情，发现如果没有你的话，他真的好闷，所以是很想念你，不在你的身边的时候，他好想念你。你们看字卡怎么说呢？给选到第一组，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对你说？很想要与你有一天组织一个家庭，一个温暖幸福的家庭。他呢，他说他的情绪很多变，最近好多事情发生，有时候他需要独处的时间去想通一些事情的，所以呢，经过分开了一段时间后，他才会发现你的珍贵啊。你令他有些失望的地方，但是没有关系，他终于想通了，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按照自己心里所要的那个剧本进行的，没有人是完美的。你就是在他眼中是一个小苹果，他好喜欢你，喜欢到连想通就发现你的缺点都可以接受的，因为他不能没有你，他答应你。这件事情呢，他会把它慢慢的这样子，让时间流逝，然后想要再一次的赢回你对他的信任。他愿意耐心的等候你慢慢再一次的再信任他。他其实不太肯定你们是否适合哦。但是这里他也是有比较悲观的认为，可能他自己从开始就不是你要的那一种类型。他假装不爱你，但是他其实是很爱你的，而且到现在他还是爱着你哦。所以他可以选到第一组呢，以字卡来看，这个人都是他的心声，他是很想要与你组织家庭的，但是呢，他觉得你们可能有许多不一样的地方，有太多不适合的地方。他知道可能一开始你就不打算与他长远的，因为一开始就知道你们是不适合的。但是呢，现在的他呢，就是他发现他不能没有你，所以呢，他一些转机就是他可能会改变这一些，想要更努力，放更多的勇气去改变你们当初的一些想法的，想要让你呢，就是与他呢会是一个更适合的一对，找回当初的热情。因为呢，当他独处的时候，他想通了好多的事情，你们之间有太多事情发生，太多误解了，然后那个情绪起伏都上上下下的，令他不够时间去消化，所以呢，有时候他会把你推开，想要独处的时间去想通一些事情。你确实有一些令他失望的地方，但是后来他发现，原来自己呢，过去都是一直以自己的角度去要求你，去衡量你。现在他发现你应该换一个方式，从你的角度为你着想。当换一个角度着想的时候，他会觉得更容易能够接受你的不一样。现在呢，他发现他是不能没有你的，你就是他眼中的小苹果。他答应你，他会很耐心的这样子去等候你再次的能够信任他。
其实呢，如果你觉得他不爱你的话，那都是他装出来的。他其实是很爱你，而且呢，到现在无论你们发生过什么事情都好，他依然还是爱着你哦。我们看最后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或者是一些天使的讯息，有什么讯息给你呢？可以选到第一组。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就是把事情看得更深层一点吧。在你还没有做任何的行动之前，不要太过的冲动的，看清楚一些事情才来行动哦。在这段感情中呢，你需要耐心的看长远一点，看更深一点，才去下你的判断，或者是采取任何的行动。再看，还有呢，就是这张牌卡，麦克大天使来了。他说呢，他是陪伴着你的，你不是孤单的，他正在给你勇气，去帮助你做一些人生的改变。这样子的话呢，是会驱使你去达成你人生的目标。所以呢，你不用害怕，这位天使他会来给你勇气，去面对你不敢面对的事情，去说你不敢说的真相。再看多一张，可以选到第一组。然后呢，这一张牌卡就是当你好好的照顾你自己的时候，每个人都获益。所以呢，给你自己一些放松的时间，就比如去按摩，或者是做做指甲，还有是什么的。就当你过得好的话呢，你散发出的能量也是比较正面的能量，大家都能够获益哦。当你情绪好，你与对方相处起来也是会比较愉悦，对方也会被你的情绪所影响哦。所以呢，可以选到第一组，好好的照顾你自己，不要以为就是照顾自己自己过得好，就只有自己受影响啊。其实你身边的人也是无形中也是被你影响的。当你过得好，身边也是能够感受到那一份正能量。还有就是勇敢的去踏上那一步，去表达你真正想要表达的。还有呢，就是在表达之前呢，记得要看更深一点才去行动哦。在这段感情中呢，可能有好多的事情不是表面看的那么简单，你需要做更深层的分析，才去做你的决定或者是行动。好啦，这就是给选到第一组的牌卡分析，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喜欢。我们来看一下什么祝福你呢？给选到第一组，就是祝你都是丰盛的。还有呢，就是祝你好运。谢谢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Hello， 给选到第二组的你，我们这次要测的主题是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呢？我们来先抽神谕牌卡看一看。给选到第二组，你要问的这个主题，也就是你与他之间的这一份感情即将迎来的是怎么样的转机？我的出现的这一张牌卡，一些内疚的感觉，内疚的这一些感觉即将得到一些疗愈的。就过去可能他有一些事情不敢见你，不敢面对你，然后他会得到一些疗愈，他会放下这个内疚的感觉，去找你哦，或者是你过去有一些内疚的心呢，这样得到一些疗愈的。你们不再为了这个内疚的事情而影响着你们感情的发展。还有就是一些奇迹的到来，一些不可能的事情，可能现在你觉得不可能哦，但是呢，这个转机就会引来一些奇迹般的事情发生的。奇迹般的，比如突然间闪婚了，这样子之类的，说你意想不到的一些奇迹的。还有就是很困惑的样子，你看就是被很多乌云围绕着，看不清楚真相。再多一张，还有哪些呢？得到重新哦，你们之间感情有一个新的开始，就过去看不清楚的一些事情，令你猜不透对方想些什么的那一些事情呢，即将得到一些重新的。这个乌云即将会被这个阳光出来，这个乌云就没有了。所以呢，可以选到第二组呢，就过去可能你们有一些事情心里都有一个过不去的那个坑的，还有一些刺在里面，都不敢去面对彼此，不敢去展开心房去面对彼此的那种情况。见面的时候都是有一些事情想要闪躲，想要逃避，使得你们感情无法
发展的话呢，这件事情即将得到一些解决的。那些看不清楚真相的情况要结束了，然后迎来的都是一个重新的开始哦。虽然现在你觉得不太可能的，但是这个奇迹就是有哦，这个奇迹是存在的。你们的转机就会引来一些奇迹一般的事情发生，可能有一点戏剧化，但是是好的一些奇迹哦。我们看塔罗有什么补充？可以选到第二组，你的感情即将引来怎么样的转机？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就是愿望达成了。这张牌卡就是把这个钱币投进井里，然后做许愿嘛，然后呢闪闪发亮的，代表着你做的这个许愿呢，你做的这个愿望呢会达成哦。再看，好，这张牌卡通常是关于，就是有一点可怕哦，就告一段落的那些令你好困惑的样子，或者是那些负面的那些心呢，比较内疚的那些情况呢，即将跟着这个恶魔，不是这个死神呢走掉哦，就有一个转机了。转机就是带来一个迎接一个新的开始哦。死神代表着是改变的，不好的东西都随着这个死神牌走掉啊！你可以接下来过的都是光明、开心的。对了，你看，会组织家庭，一个很温暖、很温馨、充满欢笑声的一个家庭哦。然后你会觉得自己超级的幸运。就那这张牌卡，你看，就算过苦日子，它也是陪着你，你不会孤单的去面对你的困难。所以呢，可以选到第二组呢，你的感情即将迎来的转机还蛮不错的，你做的愿望终于达成了，而且那些可能你做的愿望就是那些不开心的、负面的那些能量，那些很令你很困扰的、很烦恼的事情呢，即将呢就是被这个死神带走，就引来一些新的转变。你的愿望终于达成了，这个死神终于到来帮助你呢，带走你不开心的事情，然后接下来的都是欢乐的，甚至你们会闪婚，这奇迹般的事情发生哦，就你们会闪婚而组织家庭，就觉得自己超级幸福，像这个在世界的顶端那样子哦。然后就算呢，然后接着你不会孤单的面对困难了，对方会经常陪伴着你左右，一起与你共度患难的。我们看字卡什么补充，给选到第二组，这个人有什么话想说呢？可以选到第二组。想起你呢，他就会笑容满面，好像傻子那样子，自己对着自己笑。你当想起来，他就会傻笑起来。对你很有感觉的，请相信他。无论你们发生过什么事情，吵得多么的激烈，他说过多么狠的话，但是呢，他对你还有感觉。他正在挣扎，不知道应该说些什么。他是有好多话想要说给你听，但是他不知道怎么样开口，他需要一些时间呢，去理清应该怎么样去表达他要说的话。他说呢，他可以当你的英雄的，为你去挡一切的困难的事情，让他来帮你去解决，他可以愿意去做你的英雄。这边是说呢，请行动力快一点哦。他说你太慢了，他要你行动快一点，不然的话你就错失你的机会哦。他可能觉得他自己很抢手吧，你再不行动，我可能被别人抢走了，是这个意思吗？就看你们情况怎么样了。他说呢，就是他经常晚上睡不着，一直想着你的，他好想念你，你令他失眠。他知道过去有时候他是错的，他幼稚的就是会把责任推卸给你。
当他觉醒的时候，他先想要看见的是你的脸，不是他自己的脸哦。就通常我们刚起床都是先去照镜子看自己的样子，但是他不是哦，他起床第一位想见的是你哦，也就是如果你不在他身边，他第一位就是想要翻开手机去看你的照片，或者如果你们是一起居住的，他会先看你的样子，看你的脸。他觉得你好像在疏远他的，不知是不是真的呢？还是他想太多了？现在可以选到第二组，以字卡来看呢。他说呢，他每当想起你，他都会傻笑起来的。你们之间有太多美好的回忆，无论你们发生过什么事情都好。到现在你看着这个影片，他对你还是有感觉的哦，他还没有把你放下。他只不过呢，需要更多的时间去想下怎么样对你开口，怎么样表达他想说的话。他其实呢，可以愿意当你的英雄，为你去挡灾挡死之类的哦。说的好重哦，就他说呢，他愿意当你的英雄，他可以为你做好多的事情。他知道过去他是不应该把责任推卸给你的。当他做错的事情了之后，可能他不懂得处理，或者是自己就是一个比较不够成熟的人，他就会把责任推卸给你。现在他知道错了，下次他一定会做得更好，他不会重复他的错误。这里呢，他觉得他想要你做更多的行动啊，可能你们之间心里都有一根刺，大家都等着对方行动的，但是现在他是想要就是鼓励着你去做一点行动出来吧，不然的话你就会失去他了。他就是可能说说而已，他不一定会真的去离开你的，但是他真的很想要你做一些行动，在这份感情中，他为了你呢有失眠了。而他每当起床，想要第一位见到的也是你，但是他觉得你好像在疏远他，可能你们之间真的有一些心里会根刺的，就是不敢去面对的。所以这个人呢，就是很想要你，就是可以紧张一点的，想要争取在一起哦。所以呢，你们即将迎接的转机就是在这方面的，就是这个事情即将得到缓解，然后有一个新的开始，你们可能会重新再来，然后接着的都是充满奇迹般的好事发生哦。我们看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或者是来自这个天使卡有什么讯息呢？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就是，你觉得很困惑，你无法下定决心，那是因为呢，你不够资料，所以呢，收集更多的资料，或者去问一些，比较资深的人员，去听取他们的意见，那么你会更容易的可以做你的决定哦。所以呢，在这段感情，如果你好迷惘，你不知道该怎么去应对的话，你可以收集更多的资料，或去问一些比较有经验的人。看看是否能够帮助你更好的下定你的决心，做一些判断或者决定。我们看可以选到第二组，还有什么呢？还有呢，就是这一张牌卡是说呢，就是继续的往前冲吧，就像这一只马那样子哦。有时候呢，就是对方拒绝你，对方说了不，不代表真的是不的，你还可以去做点事情的。去相信奇迹真的是可能发生哦，就对方已经拒绝你都好，也不一定全部都不可能了，你还可以采取一些行动再争取一下，谁知道奇迹真的是有哦，对方就是可能之前他很坚决的拒绝你，但是这张牌卡说呢，不要把拒绝呢当成是答案，有时候呢那个也是只是表面上的，你再努力一下就会改变对方本来的答案哦。再看，还有呢就是拉斐尔大天使出来的，他正在帮助你得到疗愈的。同时呢，他也提醒着你，你自己也可以疗愈其他人哦，你自己也可以当一个疗愈者。在你得到这位大天使的疗愈的同时，也要记得你自己也是可以带给你身边的人疗愈，你可以疗愈对方啊。你们之间可能就是有一些事情没有面对，一直在逃避，没有好好的沟通，所以呢，就一直无法去前进的，这份感情就停滞不前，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呢，如果勇敢的去面对的话，事情可以解决哦。还有呢，不要那么容易认输的，
就相信奇迹的发生，还可以再努力争取一下。还有这里就是，如果你很迷惘做不了决定，可以去收集更多的资料，去问一些比较资深的人，可能可以帮助你做更好的决定哦。好了，这就是给选到第2组的牌卡分析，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喜欢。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祝福语呢？给选到第2组，就是祝你呢，就是充满丰盛的，什么都不缺的，还有就是这份爱，越爱越勇哦，越好越强。谢谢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Hello， 给选到第3组的你，我们这次要测的主题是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呢？我们来先抽神谕牌卡看一看。给选到第3组，你的感情即将迎接的是怎么样的转机？先抽一张主题牌卡看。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呢，就是你看，命运的安排，就你们之间的命运呢，会把你们再次的拉在一起哦。如果你们已经分开了的话呢，这个天意会把你们再次的拉在一起，会再次的重逢或复合的，敌不过命运的这个安排啊。还有呢，就是从朋友的闲话中呢，你可以听到更多关于对方的消息。然后对方会更多担当的。这个是关于工作狂哦，再多一张看一下，怎么回事？充满喜悦感，大致上都是好牌啊。可以选到第3组，你的感情即将迎接的转机就是在这一方面的。如果你们已经分开了的话呢，天意弄人，天意又把你们拉在一起，机缘巧合之下又会与对方相遇哦。就可能失散好久了，再次又遇见了，或者是呢，就是如果你们没有分开的话呢，这个命运即将会有一些事情呢，把你们拉在一起。就算是你们一个东一个北，一个西一个一个东一个西，一个北一个南，又或者是来自很不一样的一些世界的，你看一个白一个黑的，但是就是把你们拉在一起哦。所以呢，过去有任何不可能的事情，你觉得对方对于自己太多不合适的地方，太多不一样的想法，在一起不可能，但是就是天意要你们在一起啊。所以这个转机就是这样子哦，天意会安排你们再次的连在一起的，然后你会从朋友的闲话中听到更多关于对方的消息。可能呢，他就是比较忙碌于工作，但是呢，这个情况呢，应该会带来一些好的事情，让你很愉悦开心的，就看是怎么样了。就看如果你要的让你开心的事情，如果是要他变得更加的努力工作的话，那么就是对方会变成工作狂哦。但是如果令你快乐的事情呢，就是对方愿意花更多的时间陪你，然后不会那么的工作狂的样子，这个也是有可能哦。就看你令你开心的事情是什么了。我们看塔罗怎么说，给选到第3组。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呢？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就是，你看非常多的可能性。这个魔法的到来，你看闪闪发亮的，就好像有魔法那样子哦。另一些已经断了的这些数字呢，都能够连在一起的。就你们已经可能断绝来往了，但是就有一些转机，让你们就是再次的可以再续前缘的。再看一下。还有呢，就是接着呢，你会看到更有担当、更成熟的对方哦，可能失散好久了，再次的见面，你见到他就不一样了，变得比较成熟稳重，令你可以更加能够信任的一个感觉。如果你们没有分开呢，只是暂时的分开一下，但是这个转机就是在于说呢，他会就是变成一个比较令你可以感到安全安心的一个对象，他会变得更成熟起来。还有呢，就是会很正直哦，这是正义牌卡。
你们之间将得到一些平衡的，就过去可能不平衡的情况了，这个转机会引来更好的相处，更平衡愉悦的相处，因为对方不再像过去那么的孩子气，所以让你觉得呢，自己真的是，如果你是女生的话，可能对方的过去都是把你当妈这样子去用你啊，但是接着他变得比较成熟的话，他真的把你当成是一位小姐，或者是一个被照顾的一个对象，而不是要求你一直照顾他的一个对象，就会觉得与他相处会变得更加平衡，心里更加愉悦的。然后这张牌卡过去一些不愉快的事情呢，看是什么牌？不愉快的事情呢，就好像魔法那样子，会把它消灭掉。现在给选到第3组呢，以塔罗牌开来看呢，就是很多事情你看起来不可能的，已经断绝来往，好久没有见面了。就比如这个是打个比方，其中一种版本就是你可能分开了好久，失散了好久，但是还是能够重逢哦。就好像这个树枝已经断了，但是这个魔法呢，就是竟然出现了，奇迹终于出现，却把这个断了的这个树枝呢，竟然可以连在一起的。然后呢，你会发现对方的转变。他会变得更成熟起来，不像过去一直要求你照顾，他现在变成懂得照顾人的人。然后你们之间相处会更加的平衡，你的心里会更加的觉得自己得到应该得到的那一种照顾与对待。一些过去不开心的事情都告一段落了，这个魔法的到来呢，就是让你更有这个想要坚持下去的动力。我们看这卡怎么说呢？给选到第3组，这个人有什么话想对你说？不知道你是否可以原谅还有忘记过去的不愉快的事情呢？他想要你原谅他，他会为了你成为更好的自己，因为你对他而言很特别。虽然他对你说你比较普通，那都是他骗你的。其实对他而言，你是很特别的一个存在。可能表面上他把你当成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个存在，但其实呢，那都是他骗你的。其实他心里很清楚你是好特别的，对他而言哦，他亲朋好友都很喜欢你。如果你有见过他的家人，有见过他的朋友，其实他们对你的评论还蛮不错的，很想要为了你们之间的将来的幸福呢，做正确的事情。所以他会比较谨慎一点，无论顺境逆境都好，他会在你的身边陪你哦，他不打算离开你，他希望他可以对你更好的。这个人真的是长大了，成熟了，无论发生什么事情，他知道你们永远都有一个连接。他有好多的话，希望可以有机会向你说。现在给选到第3组以字卡来看呢，这个人他知道过去他不够好，他希望你可以给他机会，接下来的日子可以对你更好一点的。希望你可以原谅他过去做错的事情，他会为了你变成更好的自己，因为呢，在他心中你是很特别的，他愿意为你改变他自己，成为更好的一个版本。虽然在表面上他让你觉得你好像普通，他把你当成普通朋友这样子对待，好像不是很重视你的样子，那个只是他演出来的，其实他的内心是把你当成很重要的人。然后呢，他的朋友、他的亲戚、他的家人，遇见过你的、与你相处过的那一些亲朋好友，他们都对你的评价还不错的，他们都在他的面前在夸着你，都很喜欢你。他很重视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的，所以呢，他会很谨慎小心的采取他每一个行动，因为他不想要做错任何的事情，他不想要出任何的差错，好让你们可以顺利的发展。在顺境或者是逆境都好，他决定都会留在你身边，在将来的日子他会对你很好的，他答应你，他不会离弃你哦，无论发生什么事情都好，你都与他有一个连接。他希望你给个机会，让他可以更多的可以表达他想要说的话，他心里有好多话还没有说给你听哦。
我们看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抽这个神谕牌卡，或者是来自天使有哪些讯息给你呢？可以选到第3组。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叫你采取行动吧，不要再就是这个扭扭捏捏了。所以呢，他说就是你需要相信你自己，然后自信的去往前采取行动吧。这个是海底哦，你不采取行动了，你就会窒息了，在海底里面无法呼吸。你一定要采取行动去拯救你们之间的感情。再看，还有呢，就是这张牌卡却说呢，有些的情况却不允许你这么做的，请等候一下。你需要一些等待的时间的。来了两张就比较有冲突的牌卡哦，这个是叫你快点行动，你不行动，你的感情就没了。这张是说现在不是最佳的时机，先看清楚情况，才去做你的行动啊。好了，1对1的，看第3张又要你怎么样？好了，这张牌卡就是这位天使正在引导着你的。正在引导着你走向你要的那一些愿望，去达成你要的那一些愿望。所以呢，请跟从你内心的指引，因为呢，这位天使呢，他正在走向你的心里。当你直觉所感受到的那一些讯息呢，都是他给的。所以呢，相信你直觉所散发的讯息，那些都是天使给予你的一些指引。所以呢，给选到第3组，给予你的建议呢，就是你是需要采取行动了，不过呢，还是要听从你内心的直觉。你直觉如果说这个时候应该停下来，那你就停一停吧。这样子的情况你就随机应变，就看哪一张适合你哦。看你的直觉的答案是什么。好了，这就是给选到第3组的牌卡分析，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喜欢。我们来看一下什么祝福语呢？给选到第3组就是祝你的人生充满享乐，还有呢就是被满满的爱围绕着，不缺爱。谢谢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Hello， 给选到第4组的你，我们这次要测的主题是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呢？我们来先抽神谕牌卡看一看。给选到第4组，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先抽一张主题牌卡看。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就是你们会更深的理解彼此哦，你们之间的感情会变得更加的深厚，更能够促进感情的机会，让你们更深入的理解对方。你会更知道对方的事情，他愿意让你走进他的心，让你走进他的世界，认识他的亲朋好友之类的，你们之间的这个距离会拉得更近。再看，还有呢就是成长哦，你们的感情会升温的。还有就是发现更平衡的。这张牌卡是说呢，就是大家变得更平衡起来，平衡，你看笑得几开心。找到自己的价值。所以呢，给选到第4组呢，这个转机会引来这一切哦，所以你们之间的感情会更升温的。还有呢，你会更多的能够理解关于对方的事情，同样他也是有兴趣更多的理解你的事情，然后你们之间的距离会拉得更近，会让你很开心的相处起来呢，就是很公平的，对方会更善待你，会把你更重视的这样子对你哦，你会找到你自己的价值。如果过去你有一些不自信的地方，对方会给你能量，让你找到自己的价值，发现自己是被珍惜的，对方很重视你。我们看塔罗有什么补充？可以选到第4组，你的感情即将迎来怎么样的转机呢？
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就是他真的是想要把这个门打开，然后更深入的知道你的事情哦。这个人很有心，很有好奇心的，想要了解更多，对应了这个主题牌卡。还有呢，就是这张牌卡是关于，你看好有能量啊，他把能量传递给你的，让你觉得呢，他好珍惜你，让你找到你自己的自信。再看，还有呢，就是非常美好哦，就可能有怀孕的这个可能性哦，你们即将会迎这个属于你们俩的宝宝的。这张是一个怀孕牌哦。再看，这张牌卡看起来好苦恼哦，怎么回事呢？再多一张，找到力量。所以呢，可以选到第4组呢，以塔罗牌卡来看呢，这第1张就是对应了这个主题牌卡的，所以你们之间的距离会拉得更近，他会更有兴趣、更好奇的想要学习关于你的家庭背景、你的文化，还有关于你的一切。他就是想要与你呢，可以更多的就是知道更多关于你的事情哦。这个转机会引来他对你更多的兴趣，然后给你更多的能量，更珍惜你，让你觉得自己是被重视的，然后你会找到你的自信，找到你自己的价值，然后可能你们会有属于你们之间的小孩哦。这张牌卡是有可能会有生孕的，所以呢是恭喜，值得恭喜的。但是这里就是有苦恼的样子，就看你要不要这个小孩了。如果你不要的话，那么就会引来这样子的表情哦。但是呢，总而言之都是最后一张是好牌，你会找到力量的。无论情况是怎么样都好，你会找到力量去克服的。就算你开始的时候不想要这个小孩，如果你是女生，男生也可以啦，男生也可能不要就最终可能你会经历一些就是无法接受的那个情况，但是最后呢，都是会想回去，都会觉得幸好有这一切的事情发生，你会对一切都感到很满足，然后找到力量去坚持你本来要做的事情。就总而言之，这个转机呢，就是会引来一些让你们之间更升温，让感情更升温，可能就是有一个小孩让你们变得更就是能够提升你们之间的这个关系，然后拉近你们之间的距离，会更多的去见彼此的家人这样子哦。我们看字卡，他有什么话要对你说呢？可以选到第4组。这个人有什么话想说给你听？他假装一切都不是很大件事的样子，但是呢，其实他的心呢很介意。他有些对你演戏哦，就可能有时候你们相处的时候，你做了一些他不满意的地方，他都说无所谓无所谓，笑笑脸的样，但是他心是不爽的，很想要疗愈你们之间的这个伤口的，至少他有这个心想要努力去解决你们之间的问题。他想要确定呢，你是值得可以让他信任的一个对象。对的，他有把你放在心上，你所散发出的讯息，他都有听的。当时机对他一定会回来，请相信他，你们之间是没有问题的。你不要想这样多，你不要那么苦恼。他说你们之间没有你想的那么多的问题，一切都还好。他只不过需要一些休息的时间，所以呢，暂时与你分开，或者是让你找不到他。在这个期间呢，你不用想太多，你不用担心他是不要你了，他只不过需要休息而已。请停止就是玩你的那些猜测的游戏，猜疑之心的，不要再这样子了。
就有什么就直接的说吧。就有时候呢，他会有一些念头，就想到会不会是不是自己令你过得那么不开心呢？所以呢，当你表现出很不开心的、很苦恼的样子，他会觉得是不是爱着你，是带给你烦恼，是不是应该放开你的手，你才会开心呢？所以呢，给选到第4组，你一定要表现，就是比较开心的样子多一点给他见到的，让他感受到他带给你的都是欢乐。如果你那么的愁眉苦脸的感觉，他可能会有这个念头哦，就是想到可能会放开你的手，你反而比较开心的，就不要让他有这样子的想法。再看一看，他说有时候他不回答你，他没有及时的去回复你的讯息，请知道他真的有去读你的讯息的，他这个人其实并还没有变心哦，这里没有看到有第三者，他对你还是有感觉，只不过呢，如果你觉得他把你推开，或者你找不到他，他只不过需要一些休息的时间，需要独处的时间。请相信他，当他把事情处理好之后，时机一对，他一定会回到你身边的。你不要胡思乱想，他其实有把你放在心上，虽然你看到的他好像很不认真的感觉，好像什么都无所谓的感觉，其实呢，他很介意，他什么事情都放在心上的，很想要解决你们之间的问题，他真的想要去让你们之间的这个感情可以顺利的发展。但是呢，他说他需要你可以让他可以信任的一个对象哦，希望你不要欺骗他的。还有呢，就是有什么就直说吧，就不要做什么小动作让他去猜的，他不想要一直猜来猜去，有什么直说会比较好哦。所以他说呢，有时候他没有回答你的讯息，不代表他是故意的去就是回避你还是什么。请相信他是有读你的讯息，只不过可能他一时忙不过来，所以没有立刻回复你。在等待的过程中，你不要胡思乱想哦。我们看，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或者是来自天使有哪些讯息呢？可以选到第4组。好了，出现的这一张牌卡呢，就是本来一眼看去还以为是婴儿床啊。好了，这张牌卡是说的，就是为了解决这个情况的话呢，尝试以慈悲的一点的心呢，在对方的角度去设想，去看一下问题哦，你会更容易的解决这个问题。当你比较慈悲的心，站在对方的角度去理解，这个事情比较好处理。这位天使是和平天使哦，它会带给你新的一个平静的感觉，让你们的前方的道路变得更平顺的。恭喜哦，这张牌卡是说它会帮助你，让你们接下来的日子会过得比较顺利，更和睦和谐。结婚的天使都来了，真的太恭喜了！它会帮助你走向婚姻，顺利的走向婚姻哦。可以选到第4组，太好了！这些讯息，你看就好像婴儿床的感觉，要结婚生子了。好啦，这就是给选到第4组的牌卡分析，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喜欢。我们来看一下什么祝福呢？给选到第4组，就祝你的人生一切都美好，还有呢，过一个充实的人生，过个快乐的人生。谢谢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